시로네. 이제 내 지하화만. 这是我正在寻找的龙帝遗物的一部分。这卑微的手风车居然在我身上留下伤口，我绝对不会忘记这使命。从沉睡中醒来，来到冰之城寨吧，在那里，我将迎接暴风雨。 而等待你的到来，拥有毁灭龙帝命运的人们，请你醒醒，快醒醒！你不要紧吧？有看到幻影了吗？莫尼爷爷在找你呢，前往村庄吧。